总嫌猫咪高冷不粘人，只是你没发现它有多宠你罢了。粘人等级1级，和你对视时慢慢眯眼眨眼，这是在对你笑。2级，陪你玩时轻轻咬你，不是在凶你，是在亲你了。3级，在你身边采奶，主动露肚皮，对你毫无防备，安全感拉满。4级，在家总犯神经，上蹿下跳，你走到哪儿跟到哪儿。5级，睡姿放飞自我，四仰八叉，毫无顾忌，对你完全不设防。6级，你一回家就冲过来打滚迎接，满心满眼全是你。7级，守着你上厕所，怕你出事，非要保护你。8级，主动上床贴贴睡觉，把你当成最安心的依靠。9级，总用屁股对着你，只给最爱的人，这是把你当亲妈信任了。以上中了5条，恭喜你养熟了；中7条以上，你就是他的全世界，赶紧偷着乐吧。